这来个卡友救援车，装了个轻卡空调，专车专用的，重汽豪华专用的，看看漂亮吧？这个面板一模一样，跟原来的在那个位置给它拆那里了。然后装了个4度1的优利卡的锂电池，这个带20来个小时问题不大，因为轻卡空调嘛，功率小，空间小，是不是带得久？这来个卡友4.2米的装边灯，一边装3个装好了，再换一对 H4 的哈。H4 的 LED 大灯，那个是我们 LED 灯。有的卡友不懂得啥 H4，这不这就是 H4， 后面3个腿的，就是 H4。吹琴枪又没货了，这是定的配件，全铜的自锁式的这个头子，因为我这吹琴枪都自己定做的，这个头子也是自己定的，到时候自己回来组装。有的卡友觉得我这吹琴枪贵了，我呢还觉得不挣钱呢，到底哪个环节错了嘛？是不是？不做吧，又有卡友要；做吧，哎呀，算了吧，还是搞了200个，就是这个纯铜的哦，这个200个这个头子就几十斤呢，卖铜要卖多少钱了？先放这吧，到时候管子回来了就开始组装。